我的老天爷！不是给你拿雨衣了吗？啊？雨衣嘞？雨丢了。丢了？啊？咋个能丢嘞？我的老天爷！大水回来了！啥情况呀你？啊？啥情况？对。几个站长是为了照顾我，知道不知道？专门给我分了一个好区域，结果封了，你知道吧？一单我都没送出去。走吧，赶紧走吧，慢点啊！他今天早上6点钟起床去送快递去了，今天给他分到另一个小区了，也是那附近的，然后准备了一早上，装满了一车东西，拉到小区以后，一看小区封上了，一单都没送出去，又给一车子又给拉回来了，正好赶上今天下雨，他赶紧给我打电话，让我给他送那个外卖的装备，他直接骑着车子去送快递去了，送外卖去了。今天我估计下雨，应该外卖单子会挺好的。这真是赶得好不如赶得巧。今天哩哩啦啦下了一整天，现在还下着呢。小飞不知道几点回来。我买了点羊肉，我们炖羊肉涮火锅吃。下雨天吃火锅绝配。我的老天爷！不是给你拿雨衣了吗？啊？雨衣嘞？雨丢了。丢了？啊？咋个能丢嘞？我的老天爷！大水回来了！赶紧换衣裳去吧。咦，你这人这感冒？搞2杯红糖水。赶紧换去吧，还搞红糖水的。回来是了，歇着。给个啥子上哎？搞2杯红糖水喝，我得多难受，你知道吗？洗脸。先换衣裳。给个啥子上？真是没命的跑了是。今天红糖水升级了啊！姜丝红糖水。好呀，这会儿。你不知道这个单子多贵？再贵你也不能硬领哦。不是电视没见我都不会来。20-30一单。行了，赶紧喝。羊肉汤好了。中午吃完没？中午没有。我送完高科技，我又回去送快递了。又回去送快递去了。啊。送的不是送出去吗？2栋楼的，那栋楼送出去，那栋楼可以送。然后回去送一会儿。送完又去跑外卖去了。啊，送到6点嘛，送到6点就分。让我就送2点钟，送外卖。啊。我现在都不想知道。你直接说吧。知道。啥？开玩笑的，大神人开玩笑的。大神。让大家看看单价多高，是不是？贵800多，862呢，868，知道吧？然后加上这些送快递，1000多今天我挣。1000多。1000多，明天习题感冒，我跟你说。喝这感冒不了。赶紧吃。你叫这玩意儿好。赶紧吃，明天早上6点我再起来。3开店一天挣1000多，根本花不完。样子，撒掉样子。这是代替多少给？其实我跟你说，动其实一点都不热，知道吧？就害怕停，你一停都不，一停都不。我不在让他玩了。兄弟，你这是雨衣，你这是啥？我说不是雨衣，你够狠的呀！你真是够狠的，我跟你说。因为那湿吧了，你知道不知道？我都湿了。哭啥？有啥可哭的？好，偶尔一次。行了，别录了。